有子坦然，竟因銀心不斷。佢與祭司長合謀，泄露我影中暗彰先獻。逾越節當天，我夜響那夕宴，與門徒齊用宴，痛姐出賣難過。猶大問是否他，我話誰皆可共見。已將陰謀自然說，那須多言，齊用膳。我將餅擘作幾邊，這飯之後，然後擘餅作言傳。你哋把餅吃來，猶如將我身吞拿煙。杯酒遞上，向天父祝謝先。酒是我嘅血來，為世人獻。血流為約納，因而終得赦罪孽。我又在席裏自言，從今不把酒奠，直至父神國度，共喝新酒慶新那天，唱吧詩歌，往橄欖山去遠。自古話牧人搜集，羊群馬不分散現。今夜半島有眾人，經常早已羊來於圈。他日當如復活，會去加利利先。當時我必會早你哋到臨，大家在那兒見。彼得話眾人絆倒，
你仍對夫子忠虔，你今夜未雞啼，會3次佢仍與我曾相見，人家每追問，都不把事實對人宣，彼得你從作誓言，與主同信心不變，可嘆徒兒皆咁話，誰不是逃脫空言？生死關頭，誰能不變？父神施拯救，命我救恩宣，為了世人來血染身奉獻，寶血擊退仇敵，必可救贖完全。